人民大会堂大礼堂灯光璀璨，气氛热烈。近1500名来自全国各地的团十九大代表，肩负着7300多万共青团员的重托出席大会。上午10时，中共中央总书记、国家主席、中央军委主席习近平等步入会场，全场响起热烈掌声。大会主席团常务委员会委员阿东宣布大会开幕，全体起立，高唱国歌。表达了从小听党话、跟党走、立志为党成才、为国奉献的坚定决心。为着理想，勇敢前进，前进，前进！蔡奇代表党中央发表了题为《在强国建设、民族复兴新征程上》书写壮丽青春篇章的致辞。团十八大以来，共青团坚持以习近平新时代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思想为指导，认真贯彻习近平总书记关于青年工作的重要思想，全面从严管团治团，团的政治性、先进性、群众性不断增强，引领力、组织力、服务力不断提升。书记处第一书记徐留平代表中华全国总工会、中华全国妇女联合会、中国文学艺术界联合会，争当中国式现代化建设的生力军，竭诚服务青年成长发展，巩固和扩大青年爱国统一战线，汇聚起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青春力量。首都各族各界团员青年代表等参加开幕会。